聖誕假期上一站式玩轉融創雪世界、國際大馬戲同奇幻海洋公園，2晚入住5星酒店，仲嘆足2晚海鮮自助晚餐。呢個廣州加佛山3天團有的吃有的玩，啱晒一家大細一齊出發。第一，羅湖口岸或深圳灣口岸集合，乘旅遊巴士出發。午餐嘆園林人家私房菜，地道粵式滋味超野味。遊覽嶺南園林建築月輝園，打卡大世界吉尼斯紀錄最大磚雕百福揮春，感受古建築韻味。前往翰林5元坊參觀，入住2025年全新開業的廣州5星標準黑街 Grand Hotel 亞閣國際大酒店。晚餐酒店海鮮自助晚餐，新鮮海鮮供應，甜品各款熱菜同水果，吃到扶牆走。第二，酒店自助早餐後直奔融創雪世界，暢玩如雪區2小時，雪上飛碟、冰上碰碰車任玩，還有原彩冰雕打卡超出片。下午欣賞融創奇幻國際大馬戲、夢幻馬術、高難度雜技、小丑滑稽互動、歌舞表演輪番上演，全程尖叫不停。入住佛山5星標準三水獅王花園酒店，暢遊網紅室內恒溫泳池、豪華健身室。晚餐繼續嘆酒店海鮮自助晚餐，每日新鮮海鮮輪換供應，滿足你的味蕾。第三，酒店自助早餐後繼續享受酒店設施，泳池暢遊或休閒放鬆。午餐嘆順德公招牌粥底火鍋宴，1人1爐超衛生，新鮮食材散煮超鮮甜。前往奇幻海洋公園，暢遊180度海底隧道，近距離觀賞水母世界與珍稀海洋生物，還有精彩海洋互動演繹。結束後返程深圳關口，帶住滿滿的玩樂回憶結束旅程。想報名就撥打我哋熱線電話，或加我哋 WhatsApp 56225622分之3819999076留位報名啦。